你们看这是啥？这就是你们日思夜想的 iQOO 9，我拿到了，是不是很有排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看里面都有啥。这次的 iQOO 9跟之前 iQOO 旗舰外观完全不一样了，颗粒材质的后盖采用了最新微膜凝光 AG 工艺，几乎不沾指纹。我这个颜色是传奇版，也是宝马的联名款。镜头模组这里改变比较明显，比之前大了很多，专业术语称它为全景舷窗。这个辨识度老高了，别人一看就知道你用的是 iQOO 9。处理器采用的是骁龙新一代旗舰芯片新骁龙8，还有增强版 LPDDR5 超频版 UFS 3.1 的加持，同时还搭载了独立显示芯片 Pro， 支持将原生低帧率游戏画面提升至120帧，还可以高刷游戏低功耗运行。这次散热压得很稳，碟铺 VC 立体散热系统那可不是摆设，说白了就是整个后盖都是散热模块，全新双 S 轴线性马达加技能立体震感，玩游戏震感更精准，同时还支持屏下双控压感，操作方法和肩键一样，设置完以后按住屏幕就可以操作。这次续航方面也有了改变，4700毫安的大